大家好，我是小安，每天分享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。寒冬腊月的时候，很多人容易感冒、流鼻涕、咳嗽不止，而且有咳不完的痰，鼻涕也是黄黄的，痰也是黄黄的。中医上讲，痰多生百病，如果不及时的去治疗，会引起很多的疾病并发症，比方说肺炎。但是止咳化痰也没有什么特别好的方法，有位老中医推荐这道民间食药的方法，可以很好的治疗效果。我们喝一次，痰就能变白，而且鼻涕没有，咳嗽快速的好转，效果很好。老人孩子都比较适合，比吃药打针更为管用。今天给大家详细的分享一下这道去咳止痰的好方法，效果立竿见影。我们先准备白萝卜，俗话说冬吃萝卜夏吃姜，可见冬天的萝卜营养比较丰富，药用价值很高的。萝卜不仅可以煮水喝，可以煲汤炒着吃，味道很好。萝卜辛凉，具有化痰理气的功效，对于感冒缓解有非常好的作用，而且有能够止咳化痰的功效。我们平日泡萝卜水可以起到很好的缓解作用。萝卜具有降气化痰，适用于咳嗽痰多、喉咙痛等等。对于痰多胸闷的人来说，可以喝萝卜水。萝卜水能够起到清热解毒的效果，在清火的方面有比较好的效果。萝卜还能够清肺热，白色入肺，所以白萝卜清肺热的效果比较好，也比较适合咳嗽痰多的症状。如果是咳嗽比较黏，这样的朋友们可以去吃白萝卜，能够很好的去除痰咳。再准备橙子，中医的理论讲，用橙子煮水喝，能够缓解风热。对于肺热引起的咳嗽、伴有的咳痰、鼻涕发热等等，橙子味酸，性质较为寒冷，能够清热止咳，同时味酸能够缓解咳嗽。在一定程度上，我们用橙子煮水，能够起到特别好的清肺热的效果，对于风寒引起的咳嗽效果比较好。橙子含有很高的营养成分，尤其是维生素 C 以及果胶都比较高。我们吃橙子对于感冒咳嗽、痰多都有很好的作用。橙子皮略微苦涩，但是我们吃的时候需要把橙子皮洗干净。橙子皮也是有很多的药用价值，平日我们用橙子泡水喝，能够化痰又止咳，主要的作用可以通过调理脾胃之气，达到化痰止咳的作用。中医认为黄色入脾，能够健脾益气，所以橙子皮通过健脾益气，达到胃降利清肺的作用，能够缓解咳嗽的症状。橙子皮我们也要吃的，但是需要洗干净。再准备马蹄，马蹄味甘，性平，归胃肺经，能够清热解毒，利湿化痰，可以用来治疗咳嗽痰多、喉咙肿痛、口渴、心烦、黄色的黏痰、咳出小便、咳出大便的症状。用马蹄煮水，能够治疗肺热咳嗽，可以加强清肺化痰的功效。马蹄所含的成分有非常好的抑制消炎的作用的，对于热性咳嗽引起的风热都能够起到很好的咳痰的效果，能够辅助治疗效果。如果喉咙痛、咳痰咳不出，可以用马蹄煮水，能够起到一定的化痰止咳的作用，还能够杀菌消毒。马蹄准备2克，不需要太多。我们马蹄需要去掉外皮的，这个马蹄在一定程度上
具有很高的营养价值。马蹄可以润肺、健脾、去咳止痰，能够提高人体的饮水量，可以把身体的废物垃圾排出体外，起到保护呼吸道。含有的维生素特别的丰富，这种物质可以保护呼吸道，有利于预防呼吸道感染，能够滋阴润肺，使人的呼吸更加的顺畅。平日咳嗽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经常使用马蹄，用来煮水喝，煲汤都很好。我们来准备陈皮，陈皮一定要选择5年以上的陈皮，那样的陈皮有药用价值。陈皮又称之为橘皮，皮香气味浓郁，可以行脾开胃，改善脾胃虚弱导致的不思饮食、消化不良、食欲不大、大便溏稀。陈皮能够辅助治疗胃气不降、胃寒导致的恶心、呕吐。陈皮与肉类混合到一起，能够提神。陈皮入脾、胃经，擅长行气，可以治疗脾胃之气。如果是腹胀、腹满、食少纳呆、消化不良、胸膈，用陈皮和生姜煮水喝，可以去除胃寒，缓解胃痛。陈皮有暖解脾胃的作用，燥湿化痰，止咳化痰，用于痰多、痰白、痰黄、胸闷，搭配着其他的食材煮水喝，可以很好的化痰止咳，利咽喉，能够改善慢性支气管炎。陈皮中含有的有机酸、维生素 C、纤维素等成分，能够促进肠胃的蠕动，帮助消化，同时可以帮助清除吸附在肠胃里面的脂肪，将脂肪排出体外，减肥瘦身的效果比较好。陈皮含有的香精油可以使散发出一种清香，如果是把橘子皮摆放到冰箱、厕所，可以去除异味。特别是陈皮，药用价值是比较高的，喉咙哑都可以喝的，喝上一次你会发现啦，嗓子清澈舒服，而且能够化痰，可以补充水分，生津润肺，帮助我们去除身体的湿气，排出湿毒。喝上一段时间，你会发现自己的大肚腩变小啦，腿也变细啦，整个人特别的有精神，湿气没有啦，身体变得比较轻盈，而且整个人变得精神灵活，疏通经络，睡眠也好，身体越来越健康。如果朋友们喜欢的话，收藏起来试做一下吧。好，亲爱的朋友们，今天的养生知识分享到这里啦。如果你也喜欢我的视频，麻烦你帮我点个赞，关注一下，订阅我的频道。真心的感谢朋友们的支持，我每天都会分享不同的养生知识与大家更新。感谢朋友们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